现在听你都是平的，你唱一下吧，唱一下吧。对，我觉得现在要平。何处才是归途？容我一身傲骨，反正我不会哭，我只想被人们记住。你可以不要连，你给它唱断一点会更有力。何处才是归途？断开，对，就是这里可以愣一点，不要给它唱太美了。何处才是归途？越愣越好，试一下。何处才是归途？哎，啊，有耶，每一句都给力。是归途，是归途，容我一身傲骨。反正我不会哭。第三句就有点呆，那个前两句这样子，第三句你就还连。反正我不会哭，我只想被人们记住。哎，这样就好多了。好，所以为什么写的时候都是这种知足，就是要这个爆破的这种力量。若如这是青春有你，哎，这就是青春，春有你，多远都能到达。青春，春有你，就没有办法了。但不知足，就是这个要咬住，好吧。